大家上午好啊！今天是2025年11月5号，星期三上午10点25分。现在在福建省福州市啊，附近叫阳光天地购物中心吧，同时也叫卢雷是吧？前面有个卢雷村，我查了一个下这个字儿读卢啊，不太确定，所以搜了一下。哎，我刚刚走路啊，就从前面那拆迁的村子走到这里，走了接近半小时。哎，我想起有些好奇的点嘛，我也是今天又打开了我的这个微信运动的这个步数，我也关了好多年。我苹果手机嘛，有些观众知道的。我拿到这个手机的时候，几年前我就把这个，因为我是那种，你看我家里也不太喜欢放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嘛，我就把它的，比如说苹果手机自带的一些东西啊，比如说健康啊什么东西，我都给它卸载了。哎，前天我就昨天晚上吧，我看了一下，它有些自带的软件也挺有用的。我想着把微信步数给它打开呢。有些观众不是好奇吗？你一天走多少公里？有时候探索这个城市，所以我就把那个苹果的那个自带的一个健康的 APP 给它重新下载下来了。我点进去一看，这个很神奇啊！就我明明在2年的时间里面都卸载了嘛。它竟然有历史的数据，每天都可以查到。就我拿到这个手机的时候，它都有记录。小白，我就查了一下，哎，我就好奇，2024年10月30号那天我走了多少步，我就往前翻，一直滑。你猜猜走多少步？走了42000步。因为那一天我在香港嘛，我走了10几个小时，我有很深的印象。啊，阳光天地 ，Sunshine Paradise 也确实是这个，它的翻译的是天堂的意思啊。要进去吗？感觉商场人也不多，上午刚营业吧。啊，我们走外面也行，走这边绕也行啊。然后我又翻了一下，就是大概有说它，因为它是一个梯形的一个数据嘛，很容易就看得到哪些高哪些低。大多数时候都走的是37000步。啊，38000步，39000步，就是香港那一次好像是最高的一次。这1个月平均每天就，比如说有时候我在家里休息啊，它就记录就50步，300步、500步，这个数据记录的真的很准呐。而且我把它卸载了，这是什么原理？是传感器还是什么东西？还是通过我这个位移，它知道我在走？有时候手机放在书包里背着，它也确定我在走，是吧？我挺纳闷的。而且我都卸载了，它怎么知道历史的数据？啊？这我一看，您可以自己换算一下，42000步它大概是多少公里？我没算过，我也不太关心这个东西。有些观众他算这个东西啊，说你一天走多少公里？我说我不知道，我就到目的地之后就直接，你可以跟着看都知道。包括我去深圳去了7趟吧，我都是上午到那里，一走回来的时候都是晚上了嘛，对吧？我也不太关心这些东西。你说走多少？走累了，酒店休息了，然后走到晚上有车次，反正这个地方确实逛完了，我就离开了，就没想那么多。这个步数我也不知道水平怎么样，就是可能跟运动员比的话也不值得一提吧。肯定有比我走的多了，那多了去了，对不对？别人一天走24小时做什么挑战，专门就挑战这个步数，或者为了排行榜啊之类的，绝对有几万步、5万步肯定也有的嘛。反正我的话就是一个素人，正常的在城市里面走一天，一般其实就4万步左右。但我也没有说啊，维持这个。有时候我也在家里休息的，我休息的时候，比如说出去拿个外卖，出去倒个垃圾，晚上再去散个步，也最多也就几百步、1000步，跟大家一样啊。具体多少公里，我算一下，一步大概20多厘米乘以那8公里吗？20厘米乘以8，这样具体的自己去算一下啊。霸王茶姬啊，这个商场吧，我们看了太多了。我刚刚视频开始前我也在犹豫啊，但这个新区吧，你不拍就是这样子。哇，这么多这个金箍棒是吧？你拍的话只能是这种商业广场，那边还有那个是吧？好像有一个寺庙一样的地方，去看一下。这曾经的卢雷这个村啊，已经拆掉，已经估计没有了，全部变成这种新房子了。
咦，老奶奶玩得非常开心啊，荡下秋千啊！啊，到那边能进去吗？那边不太确定啊，或者走外面出去啊。拦了东西是吧？看一看，如果不通的话，我们再回来吧。附近没地方去啊，这种地方有些观众知道的，我始终很讨厌。我不知道，大概5年之后、10年之后，我40岁了，是否喜欢这样的地方？就这种新区啊，没啥逛的。那很像那种白族的房子，去看一下。可能不通的，有栏杆拦着，应该是不通的啊。附近来错了地方啊！你想探这个什么卢雷村，它就是附近全是这样的，对面是格美广场啊，格林东方酒店，拦着了吧？或者走那里，那里可能是通往地下室的啊。各位要冒险吗？也可能能过吧。今天的行李有点重啊，各位，行李有点重。我的右脚吧，前几天在家里有按摩，有点好。我摸到有一个这种腱鞘囊肿类似的这么一个果冻的一个东西啊，他们可以走是吧？我们看一下。我按摩了一下，有点好，有点疼啊，不按的话不疼的。然后走这里看一下，行李又重啊，走这里吧，能通的啊，能通的通一下，因为我一看它通到地下室的嘛，是吧？有车开上来。在这么一个新区有这么一个地方啊，它可能是这种，看一下，应该祭拜谁的吧？祭拜谁的？张圣真君殿啊，神话人物的各位，某个神话人物的，这个普普超市吧，这门没开啊，能进吗？禁止宠物入内啊，你怎么进啊？这还进不去啊，推不开的。这边也进不去，还走到大门在那边啊。不过有一个好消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觉得也挺神奇的。就我后脑勺这个药啊，就在莆田韩江区那个中药馆买的那个药，弄一弄好了，消下去了，基本上就最后一点点。我预计啊。就皮肤结加后脑勺结这个毛囊炎这个东西消掉了，没有了啊。他手上有一个症状，感觉那个某个毒素排出去了啊。你说在这么一个新区有这么一个地方，这见的是新的啊。这后脑勺这边治下去，然后还有一个什么情况？脚底这个腱鞘炎吧，我还觉得不太确定，它有可能也是筋膜炎，就不确定。它是骨头啊，你脚底的骨头就那几个，腓骨啊、距骨啊，你知道脚踝、筋膜、关节之间，它跟2个字有关系，它可能就是炎症的问题。它具体可能你10多年前脚崴了，因为我呢是身体长期没有症状，就也不疼。他走路吧也只是臆想，都走这里过是吧？前面人都走这里，没路都走着，你看这里都走出一条路啊。就说脚底，我前几天在自己家里按，你如果到医院，他也会说你又不想不那个。我看有些打这个 P2，打那个什么东西封闭针什么的，我觉得千万不要做手术啊，尤其像我这种只是轻微的，就是自己如果他病理啊，你那个东西其实发炎的东西啊，你比如说你身上皮肤表面你切个伤口，它会结痂的，会流血的，对吧？这是你看得到的。如果你不处理它，它也会发炎之类的。就你身体里的发炎，你是看不到的。你要时常去摸你的皮肤，啊，它身体它器官有时候它也是沉默的，各位啊，这是这个情况呢，慢慢的我想到了跟大家提一下，哎，这刚好也屏蔽了有些人，他一下子想得到答案，你想个屁，不给你答案。
怎么过去？这边好像也过不去，走前面吧，没关系啊。但新区就这么枯燥，我们走着也可以边聊一下。就是前段时间不是在那个哪边，我想一下，去到那个大田县嘛，我看了到那个立翔综合诊所看了，他说我是这个腱鞘炎。其实他没有怎么确诊，他也没有让我把这个袜子脚脱下来去帮你，用健康的角度帮你去按一下到底哪里异响，他没有帮我确诊，只是给我拿了一个那个药啊，那个药也不贵，各位，就几顿饭钱。我说了，我吃了，每天有在吃啊，每天吃2粒，吃饭的时候吃。具体什么药我不跟大家讲了，就你有兴趣，你可以评论问一下，治疗这个腱鞘炎的。我感觉有一点点效果，它相当于给身体那关节部位加了一些润滑液啊，你关节那里比较干嘛或者之类的，我是这么理解的。其次，你那里面其实是有个炎症的，具体是筋膜炎还是鞘腱炎啊？腱鞘炎，我说错了，这儿老读反了，腱鞘炎还是你那个骨头。筋膜、脚踝之间的一个这种，有时候它筋膜也会粘连的嘛，你运动过度或者休息过度，它都有可能，它人体就是这样子。我的症状呢，比如说列个级别的话，轻微、一般、严重、非常严重。我是非常轻微的，因为它根本不疼，只是走路有时候异响，它可能大多数情况下跟崴脚有关系，跟那个腓骨外面的长短肌有关系。再有跟你那下面距骨，你具体啊你自己要去了解一些知识的。我前几天在家里摸我这个脚嘛，走上面吧，摸我这个脚，摸到了脚踝跟那个腓骨之间连接处啊，确实有一点，我也不知道正不正常，就摸着有点像豆沙类似果冻的那个东西，它还没有结成这种很大的肿块之类的，没有，我只是摸到了就给它按一下，第二天那里就疼了，我靠！疼了。最近他好像就出来走路吧，就是好像感觉没有之前那么辛苦了。后续再观察一下吧。目前暂时是这样子。有些问题吧，就像我讲过的，积极的去解决。其实我去年在广西玉林，有些观众知道的。我睡那个硬板床嘛，租的那房子就腰椎间盘轻微的膨出。我到那广西玉林人民医院，当时还跟那人家吵架，因为我当时到医院，你现在知道的，到医院我跟他说，我说有这个腰啊，后面早上起来直不起来，怎么回事？他就说你先拍个片子。到现在医院都是这样子的，你说肠胃不舒服啊，那你先做个肠胃镜。他当时让我做一个核磁共振，在那医院。我说可以做啊，他是500块嘛，我也觉得无所谓，做就做了，而且都是这样子，你不检查他怎么知道呢？他的逻辑也是这样子的，所以我一到那个医院拿那条子去检查，你知道他说什么吧？那护士，他说你晚上12点来做这个核磁共振还不一定有位置，他态度很差的，你可以看一下原视频，因为那个视频我还被人黑嘛，然后当时我就火大了。我下午专门把这个拍摄的时间腾出来，我专门到医院把时间给你，你让我夜里12点来做这个核磁共振，所以我当时就给他吵了，而且他说不一定有位置，要明天晚上12点，我当时就火大了，我说哪有核磁共振晚上12点做的，对不对？那医生让我过来说直接能做的我就过来的，怎么你们说法不一样？对吧？我当时说话也是这个语气，就是没有说盛气凌人怎么样，是什么我们就把问题掰扯清楚。有些人就说我欺负那个护士，我觉得是医院欺负我吧，哪有说做个检查夜里12点过来做的，只有那个医院这样子。然后，我这么跟他掰扯一下还有效果，我又回去跟医生讲了一下，我说那护士让我12点做核磁共振，我不接受，我哪有这个时间？而且第2天，他说你再去一下，我跟他讲了，你看。给你提早安排一下，你看这么一讲还真有效果，他给我安排到当天晚上12点，那行我接受了吧，因为那医院就在那玉林市区里面新民路，离我家没多远，我就当天晚上12点去排队做了。排队做的时候，那医生好像就知道我在这里闹过，他好像就是报我名字的时候啊，你是周什么是吧？那你给你做了啊，
就晚上12点时，他好像认识我，做的时候也没有难为之类的，在那机器里面躺着进去。后来出来结果就第2天给他一复诊，他就说我是轻微的腰椎间盘膨出。我自己知道，我就睡那个主卧的那个硬板床睡的。然后他就说给你练习一个动作，他教我了。我跟大家也讲一下后续。自打那之后，我基本上在过去的1年半里面，我想到了我就会自己练习一下这个拉伸腰部、背部，我自己发明的，就类似这种张志顺道长的那种什么金刚功之类的，我自己发明的。因为医生那个动作，我想了一下，不就是把你的身体掰一下，给它掰平吗？我就掰一下，这腰椎间盘突出后面腰疼怎么再也没有了？你们听我讲过吗？过去1年从来没有过，因为我自己天天都有想到了就拉伸一下。你看我自己有问题吧，自己就慢慢去解决嘛。前段时间我也是跟大家提到的，我后脑勺就是现在基本上消下去快没有了，感觉这个中药挺神奇的，确实有效果。跟大家讲讲这个也行，最后讲完结束吧。附近就这样子，高架桥、新区、商业广场没有，我也没办法，他写的是一个卢雷村之类的，你到这里就啥也没有。把第2个刚刚我这个后脑勺这个有些观众也是有兴趣的，我们聊完吧，提到过老观众，反正我们之间聊聊。现在我摸一下，基本上不但不疼，它最后一点点真的像大概像一个芝麻这么大的，快消完了，快没有了就这1、2个礼拜的事情，你跟着视频看知道。它最早是怎么起来的？反正我觉得是换季的时候，也或者本身我这个体质的原因吧，我讲过的嘛。我有时候我的体质就像我的父亲，有时候一走起来，你像现在这种天阴着，只有20度，我走着摸一下，这可能正常现象吧，有点出汗，这正常的吧，运动了嘛，对吧？然后我呢，从来不喝什么热水、温水，有时候都是喝这种矿泉水。我说中医上面叫凉水嘛，你看我家里买的也都是这种塑料的这种矿泉水桶装的，怎么之类的。就是我运动，然后一出汗，然后吃饭我也很讲究，不能吃辣，一吃辣有时候就肠胃就不舒服。他皮肤有时候敏感了，或者换季或者闻到花粉什么，你不知道怎么过敏了，他皮肤有时候冒出一个这个背上或者后脑勺这个位置冒出这个红红的点，然后他自己结痂会好下去。但前段时间吧，这后脑勺这个位置我在宁波的时候也有出现过我去医院看过，他还没开什么药，他说你这个不严重。包括我在城市里逛，我也讲过了，我跟街边卖这种皮肤的那种药膏的大妈，我也跟她聊过，我说我给你看一下，我说我这个能涂药膏吗？你这个几十块药膏拿一个好了。他说你这个也不严重我说对，是不严重。他说你这快消下去了，我说就是快消下去了也消不掉，我去医院看了，他就是说你这毛囊炎神经性皮炎。我说那你说的都这样子就不解决问题前段时间我最后讲完吧，车流声比较大。前段时间我到那个莆田盘江区，你看的视频看是知道我到那个中药馆一老师傅跟他进去挺聊得来的，他还不想把药卖给我呢，我给他看了，他也是，他说你这快消下去了，快好了。我说对但是他不消下去我最后他都把药拿到柜子上，我说拿一盒吧，也是几顿饭的饭钱，万一好了呢？他说写你要拿一盒就拿一盒呗，反正治疗皮肤这个炎症的这个问题的皮肤，我们都是卖这个药。我说你能便宜点吗？他说便宜不了。我说便宜不了就算了，我就拿这个价格好了，无所谓的他很干脆，我也很干脆，因为他站在我的这边角度想嘛，我就拿了一盒药，虽然涂了2礼拜，各位早晚真的好了，真的可能消下去就完全没有了。我现在摸着呢，就基本上就软乎乎的，也不疼，就一点点快没有了。然后第3个我再复述一下，我就是这个脚底的问题就是走路的时候异响，其实我自己摸到了也判断出来，就大概是腓骨长短肌的这个问题，也可能是筋膜炎。但是那个前段时间我去大田县嘛，那个中医诊所跟他聊了一下，我说走路响，我跟他演示，他演示的时候就不响嘛，对吧？因为他断断续续的，我说也不疼他说你就是这个腱鞘炎，给我拿了一盒药，这个药
我也不说名称了，因为我到时候把你误导了，还对你负责之类的。你有兴趣呢，我评论区可以告诉你，跟你交流一下，无所谓的。啊，他说我是腱鞘炎，我持怀疑的态度啊。我在视频里我也讲了，有可能呢，也可能是筋膜炎，也可能是普通的那个脚踝跟筋膜以及腓骨、距骨那个就一个连接带啊，它那个就像轮胎一样，它没卡进去，它有时候会发出那个声音啊。你问医生吧，医生有些他也表达不清楚，他也说不上来。有些东西呢，是需要你自己补充知识的啊。我还是那句话，最近好像讲这个健康的有点多是吧？反正也都是我自己遇到的一些问题，跟各位分享一下吧。就是还是那句话，你有问题呢，积极的就不管中医西医去跟他去了解。那他给你的解决方案呢，你也是持怀疑的态度，可以尝试。但是如果尝试的过程中你感觉不对劲，你及时去调整。啊，都成年人了，也学得聪明一点，你不要傻乎乎的，是吧？我在那里其实大前线我讲得很清楚。你可以多采取几个方案的，啊，不要，尤其复诊，尤其大病，是这样子的。你就这么一个脚疼，各位，你到不同的医院，你挂骨科或者挂什么科的，不同的医生有不同的答案。有些你到了门诊进去，他就说啊，你这马上做手术打封闭声吧。你傻逼了，你如果不知道的话，认知比较窄的话，你当天做了，你后悔一辈子。这个是没有必要做手术的。包括你腰椎间盘突出，你照个片子花了大几百块，然后再医生一复诊说啊，你这个建议给你做个手术吧，里面那个东西给你切掉。你切掉之后不但疼，而且要疼一辈子。你可能当天1个月不疼，你后面一辈子呢，对吧？你看这事儿严不严重？就有些事情，你的认知很重要，你的信息量很重要。你私底下现在 AI 我就说过嘛，你可以问 AI 把你的健康情况拍个图片怎么样？跟人工智能沟通都可以的。好了，我觉得说的够多了，就要越往下讲呢，就有些人没有兴趣的，他也不愿意听。那有些老观众呢，还是希望你多讲一点。那我觉得点到为止吧。你自己的身体，你自己是吧？自己去关注一下。我的情况是这样子，那我不知道您是什么情况。有些人各种各样的毛病，反正我的亲戚朋友从小到大我碰到的都已经很多了，是吧？有哮喘的，有这那的，我就不再赘述了，就点到这里吧。这里好像绕回到那个商业广场了，嗨，实在不行啊，这边要离开这边了，我也不知道去哪了。这附近是个新区。好了，各位就录到这里吧。这福建福州啊，附近其实就叫卢雷村，但是你到这边它就是个新区，这村子已经拆掉没有了，地图上是标记的。与其说逛这个村子，不如说就跟大家聊聊这种健康的小贴士吧。你自己身体有什么病症呢？我得跟大家讲一个我的观察。很多时候啊，你的身体各个器官它不会说话的。你比如说你今天胡吃海喝，喝了很多酒，吃了很多辣的。其实你跟我一样，你不太能吃辣的，你偶尔吃一次自己放松一下可以。但是如果你今天吃的很辣，喝了很多酒，首先胃它不会说话的。它肝解毒的，它也不会说话，它毒解不掉，胃呢也消化不掉，然后给它辣的，它又难受，它只能是拉肚子。告诉你，它拉肚子呢，你也没太在意。你过段时间长期这样子，你偶尔1次2次无所谓，或者1个礼拜2、3次也无所谓。你长期这样子，它又不会讲话的这个器官，是不是？你自己的器官是不是要自己爱护？对不对？他有什么症状给你了，你及时去给他找到解决掉。那我之前也讲过了，如果是基因病啊，就你父母或者你爷爷奶奶这么遗传下来，可能没有办法。你有些人天生心脏病的，有些人年纪轻轻的这胰岛素就没有了，就要天天要打胰岛素啊，就是糖尿病嘛。你这个每个人情况都不一样，他也没有说一个公式啊，你是这样子，我也按照你的这个来啊。你说我只是脚轻微，有时候骨头异响，那你如果很严重的，你甚至走路走不了呢，有些人甚至腿断了呢，对吧？你参考不了啊。有些人是吧，天生哑巴的也有，天生听不见的也有，你每个人情况不一样，你结合自己的情况啊。然后我也说了，你多去复诊一下，我觉得很重要，跟大家聊聊。那你如果有耐心呢？也确实能收获很多，一定要去复诊啊，各位！这个医生给你了一个
东西，你看看，我就是个例子。那医生给我开了药，说我这个腱鞘炎，我也持怀疑的态度啊。你有可能是筋膜炎了，也有可能就是单纯的臆想。你要如果生理性的给它按摩能好呢，是吧？因为我没有疼嘛，最明显的特征也没有长这个腱鞘囊肿啊。腱鞘囊肿跟结节啊这些东西其实一个道理，各位，你让医生跟你讲半天讲不明白，我跟你讲明白，骨头关节筋膜之间有一个发炎的一个症状，你没去管它，它慢慢的就长成这种果冻啊，类似豆沙的那种白色的东西。那么如果你再不去管它，它会长成这种纤维化，就很硬。所以你到医院，医生会给你按掉，按不掉拿针给你抽出来，抽不出来要加手术打这种封闭针，没有必要的，没有必要的。我告诉你，身体有个修复的能力的。你如果傻帽自己啥都不知道，你活该，你活该。哎，我就点到这里。你啥都不知道，医生打封闭针你打了，医生说啊做手术你做了啊，这腰疼给你弄了，医生钱赚去了，他无所谓，他拿到提成了，他不会，这种坏人很多的。就这样子吧，下节目再见。你听进去了就听进去，听不进去就当我这说天书吧，好吧，拜拜。